今天我们的我们家的小土豆，不是出家是娶老婆。你的儿子娶老婆有什么感想？很感动，很感动，多了一个女儿，是，对不对？对，家里多了一个人，明年再添多一个人。这个掌声就被完全的就十全十美了。我不结婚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只要你开心。你看我们来就是好。我们习俗是要男方的一位男士去帮新娘开门，哎，要给红包。
像果冻一样的甜甜。